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猴哥财经。今天是2021年第一期节目，新年新气象。我们频道也做了全新的片头和片尾，也欢迎朋友们给我一些反馈。2021年的第一个交易日就给了我们当头一棒，三大指数纷纷回调。今日股市下跌的原因主要分为两点。第一，还是老故事，新冠疫情的原因。英国今日宣布全国再次进入封锁。美国在新年过后也创下了单日将近30万确诊的记录，这一切也并不例外。我在去年的复苏股系列中就提到过，从现在到全面接种疫苗，还会有各种各样的风险导致股市回调。例如现在我们已经看到的疫情恶化，或者之后疫情在分发甚至接种过程中遇到的各种各样的问题。所以我们也不用过分的担心，每次回调等到稳定之后都是买入的好机会。导致下跌的第二个原因是美国大选的问题。现在拜登当选美国总统已经是板上钉钉了，但明天周二我们将迎来乔治亚州的参议院决选，选举将决定参议院到底是由民主党还是由共和党控制。如果共和党的2位参议院候选人其中1人或者2人全部获胜，那共和党将掌握参议院，与民主党掌握的众议院形成平衡。这也是华尔街现在的预期，权力制衡正是投资者最希望看到的。如果这2个席位全部由民主党人获胜，那将产生50-50的两党平分局面，副总统哈里斯将掌握最后的控制权。这样的局面是投资者不愿意看到的，因为如果2院都掌握在拜登的手中，他可以顺利的推出很多政策，甚至有些政策是不利于股市的，比如说大幅加企业税。但这种情况目前来看是小概率事件，我们要了解风险，但不需要过分的担心。以上就是今日股市回调的主要原因，但在股市中待久的朋友都知道，往往股市都是先涨或者跌，然后分析师们再去找原因解释它。所以或许今天的大跌只是因为12月涨得太多了才出现了回调，健康的回调我们当然是欢迎的。虽然大盘下跌，但我们还是比较幸运的，猴哥冷门股系列介绍的多只股票今天都是逆势上涨。比如说 Sequence Communication SQNS 今天上涨了 6%， GoHealth GOCO 今天上涨了 7.5%， RealReal 代码 REAL 上涨了 7%， 而且恰好 SQNS 和 GOCO 都是我在上一期视频2021年我最看好的3只高风险股票中介绍过的，错过的朋友们也可以回看一下。同时也要告诉新朋友们，这些股票都是猴哥冷门股系列推荐过的股票，到今天这个系列已经做了6期了，新朋友可以从第1期回看一下这个系列究竟靠不靠谱，我会把链接都放在介绍栏中。今天这期节目我先聊一下猴哥财经推荐过的股票近期的一些新动向，之后再说一下我对近期的一些热门股票的看法。首先是10月17日猴哥冷门股第2期介绍的 Orbcom 代码 ORBC， 短短2个半月的时间，股票已经上涨了 90%。 当时我认为它未来12个月可以翻倍，但现在看起来过于保守了。按照现在的趋势，未来12个月很有可能超过$10。这只股票今天也跟着大盘回调了 8%，对于小盘股这种波动实属正常，而且短期内也实在涨了太多了。但近期 Orbcom 却有不少的好消息。首先是在财经频道 CNBC 的 Halftime Report 节目中，一位知名的股票策略师表示看好这家公司，并且他还在推特上表示坚持持有。机器遥测需求很大，比如说对冷供应链监控的需求可以用于医学、食物或者其他易腐烂品，这些都是 Orbcom 科技的众多应用之一。这只股票值得持有多年。所以因为在 CNBC 得到了曝光，那股价也跟着有所上涨，并且近期 Orbcom 也签订了多个新合同，其中就包括美国军队的一份价值4500万的多年合同，帮助军队提供资产追踪和观测的服务。Orbcom 在12月份的时候还表示，他们的冷供应链监控科技可以帮助各大医药企业在疫苗分发的过程中增加效率和安全性。虽然目前还没有具体的合同签订，但这些都是未来的可能性和股票的卖点。
已经上车的朋友们安心持有就可以了，还没有买入的可以等待再回调 10% 左右，会是更好的买入点。当然还是那句话，如果您有时间每天盯盘，那现在买入，等待出现回调以后再进行补仓也是可以的。接下来是蔚来汽车，今日它再次大涨 10%， 因为公司公布了12月份的交付量，12月份共交付新车7007台，环比增长 32%， 同比增长 121%， 这也是自今年4月份以来连续9个月实现同比翻倍。这样的数据足够亮眼，本来我还担心因为特斯拉国产 Model Y 降价16万的问题会对蔚来带来影响，但现在看来担心还是多余了，并且蔚来汽车的首款搭载全新自动驾驶技术的旗舰轿车将于本月9日的 NIO Day 首次亮相，许多投资者也因此十分的期待。蔚来汽车这只股票，我最早是在5月6日，几乎是全网第一个推荐它的 YouTuber， 从当时的3美元已经涨到了今天将近50美元。而且就在上个月蔚来回调至40美元的时候，我再次更新过视频，强烈推荐大家买入，因为出现了一个重要的信号，短短半个月蔚来又是再涨了 30%。蔚来汽车长期我还是非常看好的，它的基本面足够强硬，有政府政策的支持，发展轨迹非常清晰，加上电动车行业又处在风口上，任何回调都是买入的好机会。但如果上个月40美元的时候您没有买入，那现在50多了，风险更高了，短期上涨空间也更小了，对于短期投资者那就更加不值得买入了，耐心等待下一次的回调就可以了。已经买入的朋友们坚定持有，这绝对是一家可以长期持有3到5年的公司。接下来是11月19日，我在第3期冷门股视频中推荐的 DraftKings DKNG， 当时股票是40美元出头，1个半月以来股票一路涨到了55美元，但最近又回调到了当时的价位。其实公司本身的基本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主要是因为从明天开始有6400万只股票的锁定协议将结束，许多公司的内部人员可以卖出股票套现，所以才导致了股价近期向下的压力。对于这样的情况，很明显这和公司本身的发展没有任何的关系，任何的影响都会是短期的，所以已经买入的朋友们不用过分的担心，反弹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还没有买入的朋友，这也正是上车的好机会。从目前的走势来看，大概率会回调到42美元的上下，如果能够在这个位置站稳，那连续徘徊3到5天正是买入的好机会。所以朋友们接下来要密切关注这只股票。最后我们来说2只我没有推荐过，但是很多朋友都在问的热门股，分别是 QuantumScape QS 和 Fubo TV FUBO。这2只股票最近从最高点都回调了不少，看我视频久的朋友们都知道我是非常不喜欢追高的。那这2只股票的表现正是我不追高的原因，因为往往追高10次可能只有2次成功，大部分都会赔钱，所以为了那一点点小的概率，真的没有必要追高，我们还是努力做到在开涨之前或者刚刚开涨的时候买入，做割韭菜的人，而不要成为韭菜。有些朋友会说，那说的容易，怎么做到在开涨之前买入呢？我们想一个简单的道理，追高10只已经大涨的股票，或者买入10只尚未开涨的小盘潜力股，明显后者风险要小很多，而且如果采用后者的策略，只要10只股票中有一小部分能够翻1倍甚至数倍，那整体的回报率不一定低于前者追高的策略，就像我们在猴哥冷门股系列中所做的。当然这也只是我自己的观点，仅给愿意相信我的朋友们，我只是不希望看到很多今年刚刚开始炒股的新朋友只看到了追高成功的案例，而忽略掉了背后的风险。如果说您坚持要追高，我也可以分享一些我的经验，尽量帮助大家避雷。首先 QS、Fubo 这一类的股票我都把它归类于 Story Stock 故事股，意思就是说他们现在的估值是严重脱离了当下的收入水平，反映的更多是5年甚至10年以后投资者的预期。那么远的预期，那自然就要靠讲故事了。
但故事股并不是贬义词，早期的特斯拉也只是讲故事，只不过它实现了所有诺言，收入也逐渐追赶上了它的估值。但正因为这一类股票讲的都是未来的故事，预期的改变就是一夜之间，股价的大幅波动也只是一个交易日的事情。对于这一整个种类的股票，首先我们要注意，一定要小仓位买入，千万不要想着我把所有的钱放进去，如果翻倍就能怎么样。我个人刚刚进入股市的时候也有过这样的想法，所以非常理解，但是往往这样的操作最后赔的都会很惨。把这样的仓位控制在 5% 的上下会是最妥当的方法。第二，一定要密切关注交易量，如果出现股价在上涨但交易量开始下降的情况，这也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信号，这时候绝对就不要买入了，买入了也要及时的卖出。股市其实就是一个拍卖市场，有更多的人对它感兴趣，那价格才能不断的走高。如果在场外等待入场的人变少了，那下跌只是一个时间问题，风口过后就是一地鸡毛，千万不要成为最后一批进场的人。第三，要关注舆论，这一类小盘股如果能有机构支撑，比如说不断买入 NNDM 的 ARK， 那我们只需要关注 ARK 的动向就可以了。但对于没有机构支撑的小盘股，基本上都是靠你我他这类散户炒作起来的。所以如果您发现全网的 YouTuber 都在一起推荐一只股票，那差不多也是离场的信号了。最后一定要注意止损，这类股票它的波动是巨大的，我们一定要设定 20% 或者 30% 的下跌止损，因为崩盘往往就在一瞬间，很有可能出现现在这样的情况，想跑都跑不掉了。以上就是我总结的买高风险股票的方法，当然为了避免杠精，我也要强调我说的是普遍现象，也有个例，比如说蔚来汽车，但大部分小盘股都是符合我所说的规律的。对于 QS 和 Fubo 这两家公司，我个人还是更加看好 QS， 因为电动汽车行业是大趋势，整体行业的利好是非常重要的，加上 QS 还有大众汽车和比尔盖茨的背书，发展一定差不了。Fubo 的长期发展也是不错的，毕竟现在 cord cutting 剪断线缆是大趋势，越来越多的人取消他们的有线电视服务，选择 Fubo 这样的线上服务。但是它所在的行业竞争非常的激烈，最重要的是它没有自己的护城河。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 Fubo 平台上可以观看 ESPN 的多个体育频道，而 ESPN 也有自己的 ESPN Plus 服务，和 Fubo TV 是竞争者。这就像早期在 Netflix 上面可以看到迪士尼所有的内容，但后来迪士尼成熟了，推荐 Disney Plus， 就切断了 Netflix 这条线。从理论上 ESPN 也可以完全切掉 Fubo 这条线的，而且这已经开始发生。比如说 Warner Media 华纳媒体在今年7月的时候就切断了 Fubo 平台上的11个频道，包括 CNN、TNT 等等。所以因为有这个风险，这两家公司对比，我才更加看好 QS。 当然买入这两只股票，现在的朋友们肯定都是套牢了。对于套牢的股票只有两种操作，第一种是忍痛割肉，下一次我们避免犯同样的错误，交一个学费。第二种是把它放到一边，等2到3年回来再看，因为通常这种风口过后一地鸡毛的情况，短期内想要回到之前的高点几乎是小概率事件了，所以只能开始漫长的等待。刚才说过 Fubo TV 我并不看好，所以除非它出现进一步的回调，我才会考虑。那现在的 QS 倒是值得关注，经历过今天的暴跌，也先不用着急买入。47美元会是下一个关键的支撑，如果跌破47，那下一个支撑在35美元，我们密切关注，看一看哪一个价位 QS 能够站稳，如果能够徘徊在这个价位3到5天，就可以开始逐步买入了。以上就是我的看法，也欢迎朋友们在评论区对今天所有的股票发表自己的意见，进行讨论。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